开始呢，我们先来看一段珍贵的录像，这是都江堰市的一家银行的监控摄像头拍摄到的，它真实的记录了5月12号的那天下午，地震袭来的时候给这家银行带来的灾难。2008年5月12号下午2点27分，在中国农业银行都江堰市支行城东分理处，这里的工作像往常一样井然有序。3个柜台都开放着，一位老人正在窗口办理业务。大厅里坐着3位顾客，还有一位大妈在焦急地走来走去。在门口，一位年轻人正在向保安咨询，隔壁有3位女孩说笑着走进房间，准备从柜员机上取钱。当时针指向2点28分，原有的平静在瞬间被打破，大地开始剧烈摇晃。所有的人很快意识到地震来了。2位营业员起身就跑，另一位工作人员因为离门太远，只好钻到桌子底下躲起来。看着大厅里的人迅速往外跑，2位腿脚不便的老人也跟随着人群奋力跑了出去。在隔壁，3位女孩来不及取银行卡就冲出了房间。在他们离开后，房间的墙壁在剧烈的震动中迅速坍塌。这个时候，门口的摄像头记录下了罕见的一幕。平时坚硬的大地像水面一样波浪起伏，停在地上的汽车像飘在水面一样摇晃着，地底下传来的轰鸣和各种声音混杂在一起，造成一片混乱的场面。震感越来越强，大楼里面的灯光一下子全部熄灭了，到处都在往下掉东西，天花板上挂着一些摄像头也被震落到地上，大楼在极短的时间里变成了一片废墟。